我要躲进你的心里。哎，他听得到我说话吗？哎，对不起，我开玩笑的，我开玩笑的。或者躲进你的怀里。昨天的。昨天的奔跑吧录制路透，周深好 A 啊，大家看得可过瘾，深深闯进了霸总赛道，小周总又 A 又可爱，感觉过了个六一淋淋场雨，这孩子变成熟了。周深怎么做到宝宝霸总来回切换的？周深上午发的微博，一开始是没有自拍照的，只有一张好几年前的表情包。生米就在评论区留言要新的自拍，周深说我嘴上说没有，不过一会儿就更新了一张自拍，周深太好了，主打一个听劝。捉迷藏游戏，周深问大家要藏哪里，生米说你心里，这句话周深也注意到了。跑男晚上直播的时候，周深对着镜头说藏在你心里，不然藏在你怀里，这土味情话说的自己都不好意思了。你有被周深这舒适的土味情话拿捏吗？昨天录制11点多下班，现场应援的生米也等到这么晚，看到两排的横幅特别蓝，很感动。周深坐在车上也看到了，还拉开车窗帘跟大家挥手了，真诚感动路人，永远都是那个努力挥手的小周深。今天周深跟沙哥老年在一起，跟拍的摄影师说，深深今天在草坪上说他这是给沙哥系上人形安全带，哈哈。深圳站演唱会刚过，这个月15日成都站即将开唱，同时成都站的票将在6月5日20点进行二开，没抢到票的米子可以碰碰运气哦。
日凌晨，腾讯音乐有你榜上周，也就是5月27到6月2日榜单公布，前十名中周深独占4个席位，小美满依旧稳稳的霸占着 top one， 也是小美满的第13次夺冠。小美满也成为了周深第二首夺冠13周歌曲，同时还拿下了第22期五大维度之传播度 top one。凭此，周深在有你榜完成第64次夺冠，刷新并保持着有你榜夺冠次数最多歌手的记录。而花开忘忧也继续刷新着在榜新纪录，也以在榜91周的成绩刷新且保持着有你榜历史最久在榜歌曲的记录。同时，新歌接过一下位列第3名，少管我第7名，蜃楼第10名，前十中周深独占4，再次恭喜周深。说到接过一下，6月3日央视频官微带话题，周深唱出了范闲的人生态度，发了接过一下 MV 视频，发布说周深将范闲赤诚豁达的人生态度展现得淋漓尽致。同时3日周深在杭州录制奔跑吧，现场还被 Q 清唱了接过一下，狮身现场直接开大，天籁之声响彻现场每个角落，还有谁没有听到的？我上过年。